丧尸末世，重生归来的我，疯狂囤了100箱腥臭无比的五花肉。同时，我还拆掉了别墅里的防御设施，取下了围墙上铁丝网，肛门换成了普通木门。做这一切，不是我脑子秀逗了，而是上辈子将我赶出别墅，导致我被丧尸撕碎的大伯一家也重生了。重活一世，我要偷偷囤物资。这次我要看着这帮白眼狼重蹈我上辈子的覆辙。饮用水、太阳能板、发电机、各种防御武器，外加上足够吃2年的食物，这下应该不缺什么了吧？买完东西，我便回了刚买的别墅。正打算掏出钥匙时，我听到里面传来一阵异响，本以为是贼，刚想报警，但里面的声音却异常熟悉。这声音就算我化成灰我也认识，正是上辈子害死我的大伯一家。我无父无母，上辈子我好心让大伯一家来我的别墅里避难，可这场丧尸爆发来得太过突然，别墅里食物紧缺，他们为了抢夺更多的食物，竟将我养了7年的猫给砍了吃肉，还把我赶出了我花钱购买的别墅，让我在丧尸群中被活活撕碎。他们现在有我家的钥匙，总是3番2次来借住，比自己家还熟悉。正当我想打开门把他们赶出去，却听到令我久久不能平复的对话。超市那个王老板告诉我，林北那个死小子足足订了200箱方便面，还听说他联系了装修公司，订购了一堆防御材料，他一定也重生了。这是大伯母，没想到他们也重生了，这该如何是好？这辈子他一定是想自己一个人躲起来，看着我们被丧尸咬死，真是个畜生，别养他这么大了。要不这样，我们将计就计，他肯定会囤不少物资，他的大别墅也会装修加固，等他做完这一切，我们就和上辈子那样把他赶出去。上辈子害死我一次，这辈子居然还想再来一次。我装作若无其事地打开了房门，大伯一家瞬间噤了声，但对于自己贸然打扰完全没有任何歉意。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我们都饿了。等会儿带你们出去吃饭。对了，大伯，有件事想和你商量一下，能不能借我50万？你这个死小子，你都有钱买大别墅了，怎么还好意思舔着脸管我们借钱？哎呀，我是全款买下这个别墅的，现在已经没钱了，我想给这个别墅好好装修一下，加固一下防御。我说的含糊其辞，更加让大伯一家认定了我重生的事实。你自己想办法，我们可没1分钱。行吧，既然你们没钱，那我就先暂时不装了，等明年我有闲钱了再说吧。一听我不装了，大伯一家反倒是急了。毕竟我这别墅虽然气派，但是我买来壁咚的，在防御丧尸方面比较一般。上辈子哪怕装了些简单的防御，丧尸还是能轻易突破。哎，别不抓，大伯支持你，这钱给你转过去了。支付宝到账50万。嘿嘿，有了这笔钱，我又可以再多备一些物资了。谢谢大伯，我最近也想通了。堂哥不是一直想要我那套别墅吗？等过些日子，我把别墅送给堂哥当婚房。反正我不打算结婚，留着也没用。算你还有点良心，没浪费我们养你这么多年。戴伯母这才喜笑颜开，似乎已经在畅想之后的美好生活。我陪着笑，转头就找了拉货，将我打算送到别墅里的物资全部拉走，送走了大伯一家。我斥巨资租下了市里最高档的小区高层的2户，请来施工队加固了几层厚厚的防撞材料，并安装了牢固的钢铁大门，以防丧尸突破。同时，各类食品、饮用水、猫粮、防御武器当然都得备足。为了应对各种设备被损坏的情况，我还购置了一些太阳能板。为了不引人耳目，我分了好几批自己搬上去。随后我请来施工队，要求用最短的时间把别墅外墙重新装修，要那种一碰就碎的效果。装修师傅以为我脑子秀，但看在我出3倍工钱的情况下，他们也不多过问了。同时，我把别墅里的不锈钢门全部换成普通木门，围墙的铁丝网全部取下，无论如何都挡不住丧尸。做完这一切后，我上街觅食，突然就接到了大伯母的电话。林北呀，不是说要把房子过户给你哥吗？赶紧吧，你哥想趁这几天和你未来嫂子把婚结了。就急到了这种程度吗？真是坏透了的一家人，不仅谋我的财，还要害我的命。伯母，我这几天忙着装修，过段时间吧。你放心，这房子我肯定会过给堂哥的，毕竟你们养大我也不容易。你知道就好，说句不好听的，你就是抢了你哥的气运，不然你现在的名牌大学，还有你这份高薪工作，都是你哥的，你也应该还还这笔债了。哦，对了，记得多给别墅里买点吃的，省得你哥嫂以后麻烦。我白眼都翻到了天上去，随便应付了几句就挂了电话。这时，我突然看到一旁水族馆的腥臭五花肉饲料，这玩意不仅物美价廉，还能引来丧尸的注意，这不得囤个100箱给大伯一家尝尝滋味。跟老板订好货，准备回别墅里查漏补缺，却发现一个陌生女人正在里面踹我的小花生。哪来的臭猫，真烦人！你干什么？我走上去推了她一把，她一屁股倒在地上，下一秒一记巴掌就狠狠扇在我的脸上。贱人，你敢推我老婆！我被打得晕乎乎的，但已经认出了打我的人的声音，正是我那堂哥。他踢我的猫，我为什么不能推他？还有，你们为什么会出现在我家？这可是私闯民宅。你家真是笑话，这是我家，我带我老婆来看看有什么问题。你有没有搞错？这可是我买的房子。你买的就是你的了，天底下还有这么好的事？你一个有妈生没妈养的玩意儿，我爸妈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赚的钱就该上供给老子，买的房子自然也是。我懒得和他们计较，正想把他们赶出去，谁知此时那女生突然疑惑地喊道：“林北，是你吗？这不是初中霸凌我的那个女混混杨诗诗吗？
亲爱的，没想到这个废物就是你弟弟啊，真不爽。宝贝，不跟这个废物计较，就是这畜生吓到了你，对不对？老公把他宰了，回头给你补身子。说完，堂哥就一脚踹上了花生的脑袋。上辈子花生的惨状再次出现在我的脑海里。花生，挠他们！花生是一只狸花猫，上辈子它因饥饿而虚弱，这辈子却吃得饱饱的，战斗力爆表，对着那对狗男女的腿一顿乱挠。两人最后像丧家之犬一样仓皇逃窜，没一会儿就逃离了别墅。晚上吃过饭正打算休息时，我突然听到一声嘶吼。坏了，丧尸末日怎么提前了？